6月29日，杨幂现身机场。杨幂告别女儿和老公，独自抵达北京。她全程口罩遮面，还不停咳嗽，好像身体不舒服。杨幂面对镜头和粉丝始终低头不语，似乎身体不适，看起来略显落寞。杨幂当天穿着粉色鞋子，戴着粉色帽子，虽然已经是辣妈一枚，但少女心展露无余，一双筷子腿更是尽显她的少女身材。大幂幂在6月26日抵达香港机场，刘恺威前来接机之后，再次出现在镜头前的杨幂明显状态不佳，就是不知道二人之间出了什么问题。希望大幂幂能够赶快振作起来，